谢。
了。先生啊，只能看是爱民之政治，万岁用心，女儿嘞，女儿是。
看天色不早，就请公主吕布留你告辞。待我再送一日。太傅该当了。先生，公主一片深情，你又何必太谦？自此之来，公瑾不是农民，公主请，君子请。君子，你我即将分手，我今来不就与君见面？实在宫中夜莺一作，先生，这也是公主一片深情。自此之来，公瑾不是从理，只得逃到了。只想去酒来。是。心。